火锅，来个果冻。果冻今天最后一天了啊，到12点结束了。这个是升级款的，然后一盒里边是7个，1盒、2盒、3盒，平时是4盒、5盒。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一定抓住活动机会。到12点，你12点过后就是5盒了。今天，然后现在下单给你6盒，给你7盒，7 49条，再送你3条试用的啊。再送你3条试用的，试吃的啊，试吃的吃的不管用了，剩下7盒可以退回啊，没拍的去拍，然后再送你一份食谱，食谱拿过来，再送你一份食谱，每个里边都给你放一个食谱，你要想往下去的，对自己现在这样不满意的，按照食谱去吃咱家果冻就可以了啊。最后还有2个小时，想拍的赶紧去拍。过12点之后就别拍了，过12点之后，就是5盒了啊。晚饭，姐妹们，这个是肥肠。好肥呀！这是刚刚那个灌肠剩的卤子拌的饭。今天又是我一个人。给我看这个咸鸭蛋。有油，老香了，看到了吗？我把这个肠炸了一下。